Man 亞當球鞋2025年年度 Top 10来了。今天视頻當中所有的鞋款都是我在2025年當中測試過的鞋款，像有些可能會有着非常出色實戰性能，但是我還沒測的，像是韋德之道12啊，還有傑比4啊之類的鞋款，因為價格確實還比較高，要下手還是會有點力不從心。那這一些我還沒來得及測試的鞋款，就等明年了。然後這裡需要給大家聲明一下，畢竟是我個人的年度榜單，那就完全純粹按照我個人的喜好来进行排名。像有些我之前給了非常高評價的鞋款，比如說瞬息3，確實它是一雙非常不錯的實戰好鞋，但是真的不適合我，它彈性過高的後跟不止一次讓我受傷，所以真的要上強度，我絕對不會選它。但是它對于小体重的球员來說，真的会是一個非常不錯的選擇。還有一點就是我今年的年度榜單其實嚴格意義上來說只有7款，後面的第8到第10名都是矮子裡面拔高個湊進來的。那廢話不多說，接下來我們就來看看我2025年的年度榜單究竟有哪些鞋款。第10名 SPO Game One Low， 當時在我的測試視頻當中我說 Game One Low 就是我在那個時間節點的年度 Top 1， 但是考慮到這個鞋款一共有3個版本，而且第一個版本的實戰體驗是真的非常糟糕，還有就是它必須要搭配上他們家加硬版的速度 2.0 鞋墊才能有最出色的實戰體驗。但是這副鞋墊是跟他们家的 Easy One Plus 一起售賣的，所以綜合下来排第10名吧，不排也確實不合適，因為完全體的 Game One Low 確實有着非常出色的實戰體驗，抓地優秀，重量輕質，還有着非常拔群的鞋腳一體性，強度反應性緩震包裹鎖定都沒有任何問題，沒有什麼可以挑毛病的地方，體驗真的非常出色。如果你的打法偏向於外線，那 Game One Low 真的是一個非常不錯的選擇，但是切記一定要買最終版本的，前2個版本我都不推薦。第9名，耐克的 ST Flare。今年穿了這麼多定位外場的籃球鞋我覺得只有這雙是正兒八經純正的外場鞋，耐磨沒得說，緩震也夠用。現在我們很多國產品牌出的外場籃球鞋都清一色的是保底快靴，穿保底快靴去打水泥地，真的不太合適吧？而這一雙 ST Flare 給了我一種當年戰士系列的感覺，在做到耐磨出色以及緩震夠用的基礎上，強度穩定性各方面都非常棒。除了在室內打球的時候，它的橫向抓地會稍微欠缺一些之外，其他基本沒有槽點。要打外場，想要耐磨 ，ST Flare 就是在2025年你的不二之選。第8名，安踏 Kai-1 Team。 這一雙鞋真的可以算得上是一雙叫好不叫座的實戰好鞋，配置差，定位低，熱度也可以說是完全一點也沒有，但是就是好穿，整一個鞋腳一體性非常出色。這一雙鞋的外形還特別有當時歐文在耐克時期歐文1代的那種感覺，而在實戰體驗上，它給到我的感覺特別像是科比4代，非常均衡，沒有任何短板。我在今年不止一次給大家推薦過這一雙鞋，好穿而且非常便宜，現在100多就能買到，真的非常划算。不過有一點我得說一下，雖然它用的是水泥克星的外底，但是耐磨其實並不是特別出色，而且因為配置比較低，所以緩震也不是特別棒，因此我還是會更加推薦大家只在室內的木地板或者是軟質的塑膠場地上面使用。第7名，耐克 KD18。KD18其實可以算是 KD17的一個迭代升級款，加強了後跟的鎖定，提升了整體的強度，其他方面基本上可以說是完全一模一樣。去年的 KD17是我年度的第10名，本來我想把這一次的 KD18也同樣放在年度第10的這一個排名上，但是無奈今年所有籃球鞋的實戰下限確實會有着一個非常明顯的提升，但是你真的要說有哪幾個鞋款真的是我覺得會非常屌、非常推薦的，那從這一雙 KD18才真的開始，後面的這些鞋款才是我覺得今年比較拔尖、比較出色的鞋款，前面的那幾個鞋款都只能算是矮子裡面拔高個用來湊數的。那這一雙 KD18其實沒什麼好說的，出色的中底過渡，優秀的腳感，拔群的跑跳體驗，除了重量不是特別輕質，其他沒有任何毛病，不管什麼打法，不管打什麼位置都可以選，而且都可以得到非常不錯的實戰體驗。如果你想不清楚自己究竟要的是什麼，選擇 KD18或者是我們下面的這一雙鞋都沒有問題。
接下來並列排名第7名的李宁的利刃6代，跟 KD18 一樣，利刃6也同樣有着非常广的适配人群，不管什麼打法，不管打什麼位置，都可以去選擇它。但是啊，這一次的利刃6讓我比較不滿意的一個地方，就是它有點過於團隊化了，沒有任何的風格傾向。確實啊，誰都可以去選擇它，但是不管是誰，都不會在這一雙鞋身上找到那種我操，這一雙鞋就是我的真命天鞋的這種感覺，有點太過於平庸了。而太過於中庸的鞋款啊，就算做到極致，也就是這樣了。它會像是一把霰彈槍，攻擊範圍特別廣，但是不會有精準制造的武器來得致命。而它跟 KD18 之間，如果你想要更好的重量表現，那無疑利刃6就是更好的選擇。但是啊，如果你想要的是更好的中底回彈或者是跑跳體驗，那我会更加推荐 KD18。这两双鞋的排序其實非常困难啊，很难在这2個鞋款當中說出哪一個鞋款是更好的，所以並列第7名，這都算是啊我今年年度榜單當中的守門員。第5名，李寧 Buckets。作為吉米巴特勒的支線鞋款，它的部分表現啊，甚至會比正代的捷比3更加出色，更加易於彎折的前掌，對於變向比較多的球員來說會更加的友好，小體重的球員也能更好的去駕馭它。更高的鞋頭上腳幅度，讓它天生就擁有了非常頂級的跑動感受。不管是習慣使用全掌跑動的球員，還是更多使用前掌跑動的球員，穿這一雙鞋啊，在跑動時的感受都非常爽。鞋楦相比捷比3也會正常不少，捷比3的鞋楦啊，真的有點過於寬了。而 Buckets 對於正常腳型或者是窄腳的兄弟們來說，都會更加友好一些。而且這種外耳式的鞋面啊，天生就會有更好的腳型適配以及包圍鎖定，整體體驗下來，它會更像是一雙駕馭門檻降低之後的捷比3，體驗非常棒。當然啊，相比捷比3，它的中底力反饋以及推進感都會稍微差那麼一點點。對於大體重的鋼炮型球員來說，捷比3的體驗還是會更勝一籌。第4名，李寧颶風。颶風這一個鞋款是真的讓我眼前一亮的一雙鞋，價格便宜，而且好跑好跳。它給我的感覺是真正音速 Ultra 應該要做到的一個水平。偏窄的鞋楦，類似於笨絲的鞋面，偏韌的中底調教，再加上全掌的 Pebax 彈射片，不管是跑動感受、強度、靈活度、鞋腳一體性都非常頂。只要你打法偏向於外線，颶風我是真的推薦。真的好穿，尤其是在爆發突破的時候啊，它的 Pebax 彈射片能給到我們非常明顯的推進感，體驗非常棒。如果能給這一雙鞋配上一個碳核心和 GCU 再拿出來賣，它絕對會比 Gamma 更加牛逼。第3名，阿迪達斯的米切爾7。去年的米切爾6代啊，是我的年度榜5，而今年的米切爾7是榜3。不是說米切爾7會比上一代更加出色，而是今年拔尖的鞋款是真的少。如果把米切爾6放到今年的年度榜單裡面，一定是第2名。当然啊，今年的米切爾7代在實戰方面的表現也確實非常出色。相比6代，它有着更加舒適的包裹和中底腳感，而且一上腳就有，完全不需要磨合，場地感出色，反應性優秀。抓地也非常給力，而且它的鞋腳一體性以及整體剛性也都非常在線。除了鞋面在後期確實會有一些衰減之外，在這一雙鞋身上沒有什麼其他太多的槽點，這就是一雙主打穩定的外線鞋款。如果你的打法偏向於外線，而且在靈活度和穩定性當中，你會更加傾向於穩定性，那米切爾7你一定會喜歡。第2名，青林 3.0 EX。這一雙鞋啊，是一雙非常另類的籃球鞋，而且它的缺點也非常明顯，強度偏低，抓地也並不是特別可靠。但是啊，它卻有着極致的鞋腳一體性以及頂級的場地感和反應性表現。這一雙鞋必須要上 EX 版本，相比普通版本的青林 3.0，它的緩震夠用了，緩震極限會更高，鞋面的舒適度也會更加出色。但是啊，這是一雙有駕馭門檻的籃球鞋，你必須要有不錯的足部力量，才能很好的去駕馭它，才能感受到這一雙鞋的優秀。如果你喜歡保底快靴，並且對於緩震的要求不是特別高，那這一雙鞋你必須要去體驗一下。這種頂級的鞋腳一體性啊，不開玩笑，真的會讓你着迷。你可能剛穿這一雙鞋的時候，好像覺得也就那樣嘛，但是你再去穿別的鞋，總覺得好像沒有這一雙鞋來的得勁。它就是這樣一雙有着不一樣魅力的籃球鞋。
第一名 Eclusion Type 2 Ladies 版必須要上 Ladies 版本，但 Pro 版本啊確實會更輕，但是體驗完全不一樣。Ladies 絕對可以說是今年最讓我眼前一亮的一項科技，它真的会給到我們那種非常澎湃的氣墊感，而且相比气墊，它的衰減会更慢，一直能夠保持出色的回彈以及推进，再配合上 Type 2激进的外底上翘和前插碳板，就让它擁有了非常頂级的跑动感受以及中底推进力度。如果你是脚底下比较有力的球员，那 Ladies 版本的 Type 2一定能夠让你感受到什麼叫做頂級的推進，什麼叫做頂級的中底反饋，而且它的弧形外底也讓它有了非常拔群的靈活性表現，变向比較多的球員也能在这一双鞋身上得到不錯的穿着體驗。但是它的缺点也非常明显，首先啊，就是它的驾馭門檻並不低，你要不就是有体重，要不就是脚底下有力，不然这一双鞋你很難驾馭。还有就是它真的不耐磨，即使只是拿来打室內的木地板，也坚持不了特别久。如果这两点你都可以接受，那你再去考慮是不是要購買这一双鞋。OK， 这就是我当子2025年的年度榜单。虽然說一共有10双鞋啊，但是说實話，只有前7名才是我今年真正的年度榜单。今年的籃球鞋我也穿了不少啊。难穿的確實不多，但是真的能夠配得上年度這一個稱號的籃球鞋是真的少。今年拔尖或者說是比較突出的鞋子真的太少了。去年年度榜單當中的鞋款啊，如果單拎出來放到今年，都能夠進前10。這2025年的年度榜單啊，說真的，就是我這幾年時間裡面最無聊的一年。希望明年的籃球鞋市場能夠稍微精彩一些吧。好了，這就是本期視頻的全部內容了。再次感謝大家觀看本期的洋洋球鞋，那我們下期視頻再見，大家有空來做 ，peace。